喂，喂，嘿，有听到吗 ？Hello， 听得到吗？等一下，等一下。喂。嘿，嘿。嘿，我这边听得到，请说。听得到吗？你听得到我的声音吗？我打给你啊，不好，我重打一下。OK， 好，你打给我。喂。嘿，你听得到吗？有，这样有比较好一点吗？不是，因为好像耳机不能用，就算了。哦 ，OK。嗯。嗯。对，就是，请说，你刚刚说你对，就是我们这次的百万网络创业一对一的实战经营计划的咨询有一些疑惑吗？那是比赛吗？不是那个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网络创业的，就是一对一带着你去网络创业的一个计划。然后你有看过那个网页吗？就是百万网络创业一对一实战经营计划的介绍网页吗？没有你没有看过是不是？我觉得，但是我知道有一个就是有一个比赛在美国的，然后是有100万奖金什么的，好像是，然后快开始了吧。这个跟那个不太一样，这个是我这边的一个网络创业一对一，带着你去做，在网络上面去架设网站，去建立你的事业，去找到产品，去销售产品，并且找到客户的一个完整的6个月的一个经营计划啦。我觉得我先把整个介绍的网页贴给你，贴到你的 LINE， 你可以用手机或电脑打开来看，里面我有录制完整的介绍影片，然后跟你介绍，你先看完之后。可是我已经有网站了。我知道，我已经做好了。对，这个不影响啊，因为你假如参与这个计划，你也可以把我们里面教你的这些工具系统还有整个流程用来去建立你现在的事业的整个销售以及整个行销。OK， 那我问一句话就好了。我是做交友网站对，那我要卖什么？卖服务嘛。你要卖的基本上就是服务或者是课程。课程，甚至是我是做即时交友的网站哦。对。你是说网络上的交友吗？当然。那你最主要的目标就是找到更多的客户啊。让他们客户在上面去做媒合，然后去买你一些价值的服务或价值的一些功能，然后去赚取你的。现在就是要他们怎么样，就是重点是要怎么样留住会员嘛，对不对？所以让他们在线上不会无聊啊，对，可以在线上越久的时间是越好啊，对不对？没错。然后然后我也有直播，然后反正现在。也有那个即时录影，对，所以我应该大概也知道怎么样去找哪一个地区使用者比较多，还有怎么样去去行销，对，所以我可能不用参加吧，所以我觉得像你的目前的状况，应该是你要去更深入的去规划你的事业，并且找到行销的模式，以及你可以把你的利润最大化的一个商业模式。我有在try一个模式，那这个模式不是应该说没有看到网络上有人在讲这样的模式啦。但是我有问一个在新加坡做 SEO 的朋友，他们说这应该是可行的。对，那所以。当然这个有些都需要测试啦，你说新加坡的商业模式在网络上的商业模式跟在台湾的行销的方式其实有时候又不太一样，而且你也要去测试，对啊，所以其实跟在哪个国家做是没有关系的，基本上每一种事业有它不同的属性啦，所以你说你这 SEO 的方式用在某一个事业它可行它效果好，用在另外一个事业未必效果好，所以这些其实在网络上以做网络行销来讲基本上都要去测试的，不是说他这个东西在他的事业可以用，拿来我的事业也一样可以会有效，这就不一定。对，我知道，所以
所以我想要试试看这个方式。那其实这个方式对于对于直接接触客群是还蛮蛮快速的啦，应该这样讲。对，那其实而且现在其实有一点啊，就是如果销售的话是分两个，以网络上销售的话分两个，两个地区，一个是全球嘛，一个就是中国嘛，对不对？对啊，因为他们是应该要用完全不一样的系统去做行销，对不对？对。所以我会针对这，就是现在就是，如果是中国那边的话，就是微公众号还是什么的，来接下去做啊，对。对，所以销的啦，但是因为我的学校还蛮烂的，所以我大概只知道观念，但是我没有什么，我不太会用工具啦，这样子。所以像你们常用的什么 KPI 什么东西，那个其实我没有经历过，了解。但是我也就是参加你们这个计划，应该是要给你们一笔钱吧？应该是要什么？应该是要给你们一笔钱吧。当然啊，这个有一对一的课程，当然学费不会便宜啊。所以，我当初创业的时候，我并没有准备资金。我就只是不想要再替别人工作。然后我想要趁还有力气的时候，做一个自己想做的事情。所以其实这个网站也不，交友网站并不是我一开始的初衷。对。嘿，那我只是说我要现金嘛，我就说实话我就要现金流啊。我如果没有现金，我不能做其他的工作，所以它也不是我的最后的平台。那我会一直创造一些平台，然后去把它扩大这样子。对。所以谢谢你啊。OK， 基本上像你的这个商业模式也是有很大的市场需求了。我觉得你可以去踹看你自己的一些方法。当然，你也可以就是，我等一下一样会把我们的这个计划网址先贴给你看一下，然后你可以先参考。其实像有一些网站都已经帮你做好精准行销了。对啊，就是没有它是交友网站，但它已经告诉你他们的会员是哪一个国家、哪一个地区最多。那这些就是重点行销的部分啊，因为我觉得交友网站并不会，如果说要饱和的话，应该还有一段路啦。那尤其是我做的交友网站是有区分客群的，区分族群的，所以那就是更好做。OK， 反正你等一下我会贴网址给你，然后你也可以把你的交友网站网址贴给我。我可以帮你简单的看一下，我还没有把它全部设定好。哦，还没有设定好。今天才算交货这样。OK， 那你弄好，你可以再跟我说也可以。对，就是对啊，其实也是当做你的案例参考也无所谓啦，因为到时候我会把一些经验把它写出来。OK， 那你倒是我第一个接触的台湾人，了解。因为这网站基本上不是都是别的国家人帮我，就是对，我是找别的国家人。所以你要做的市场是中国大陆跟哪里？全部啊，全球。对啊，就全球啊。我有研究过地区性的。一方面你的定价不能定高，就是陷入价格战嘛。二方面它一定会有一个饱和，然后会变成说就是，怎么会员好像就是都那些人，对，就是可能，而且这个时间是很快的，大概半个月就会腻了，所以我所有的布局都是全球，了解。那你住在哪？我住在板桥。哦，你住在板桥 ，OK。你是台北人吧？对，我台北人啊，所以很近。就觉得你们还蛮厉害的啦，但是行销是很难的东西，
说难也很难。基本上，对啊，需要自己实际去测试跟执行啊，然后还有需要一些正确的观念跟你的整个流程的建立啦。不然如果你只是花时间去打广告或者是乱枪打鸟，其实效益会很差。我问过一个也是行销的，做行销的，我跟他说，如果推销一个网站到全球的话，要多少钱？那我忘记他是跟我讲美金还是台币了。他说要1亿美金，就是1亿这个数字啦。那然后就说在台湾可能就要3000万。那就是我知道我问的也很模糊。那但是就觉得说，今天我会觉得说，什么网站要在还没赚钱的时候先花那么多的钱下去？是什么商品嘛，可以有这么好的利润？对不对？那所以我会觉得，比较反感呐、啊，对啊，了解。因为我也没有说，我有去参加过政府的一些辅导课程，然后大概摸清楚他们的流程，那我会觉得比较被制式啦，那所以我当初也本来想说要自己架设网站嘛，然后可是我发现我学了之后是学不会的，我没有那么的，我没有办法在马上在2个月就把它学会，然后也不可能，不可能完成啊，就是等我学会的时候可能已经不是网络的时代，或者是已经是什么的时代了、所以我就去国外找人帮我架设网站。那其实这是大公司都在做的事情，那只是消费者从来没有想过要从这边着手而已。对，那所以我用非常便宜的金额，然后做了一个就是专业的网站。大约多少钱？大约哦，你如果说你必须软体的话，看到吗？1350美金，1350美金，差不多4万多台币。对，差不多。这样算蛮便宜的。这个应该是就是网络公司的成本啊。对，他只是说，当然给消费者不可能是这样子嘛。然后我只是做了一件，就所以这个事情是很多大公司都在做了。那我只是做了一件，就是从来消费者没有去尝试过的事情。了解。对啊。OK。因为穷嘛，穷就要找办法。不会啦，这也是一种不错的创业模式啦，而且也是透过网络的方式，透过网站去就是利用服务或者是销售产品的方式来赚钱，这个也是很好的方式啊。对啊，所以我应该也会循这个方式去推广我的网站。这样子我连原创的文章都可以一并请对方写，然后请对方推广。那这个只是，这也是广告联盟营销在做的事情啊。只是说我做了联盟营销在做的事情而已、啊。我把我自己，我而且这些都是第三方付费嘛。那所以对方也不用怕我跑掉，我也不用怕对方跑掉。对，没错。所以就是，然后重点的几个国家放设点布点之后，就可以就是。以选举来说是打地面战嘛，是啊，对，对，我应该会遵循这个，但是到底要花多少钱的话，因为我还没有去算过到底要布几个点，所以不过至少也要有个20个点吧，亚洲几个，然后美国，欧洲，对，然后澳洲也要，所以至少也要个10-20个点。那如果一个点20块美金来说的话，400美金，应该就 OK 了，对。你说的一个点是指什么意思？你说的一个点是什么意思？布洛克他们
他们拿了广那个广告的厂广接了广告之后是要去帮就是要去推广。嗯，在联盟营销里面，嗯，他们是跟加入了联盟营销，然后选定他们要推广的项目，嗯，然后再用他们的网站去做推广，嗯，或者去放链接，哦 okay， 然后只要有人从那个链接点进去，然后付费了，他们就可以收到钱，嗯嗯，对，那我当然要先吸引人来嘛，嗯，吸引人来跟我应征，嗯。然后我们谈好了，然后他就自己去用他的方法做，那个我不能管，也不用干涉，因为他要赚多少钱是他的努力，不是我的问题。嗯，对，所以可能一开始的话，要吸引人的话，可能5块钱到20块美金都可能有需要。嗯哼，就是看各个国家的。他们觉得他们一开始可能一笔定金啊什么之类的，嗯，对，所以就我会用这个方法，然后那当然我就是也会弄 Facebook 的粉丝团，嗯，然后发一些原创性的文章，嗯，那这样的话，就是如果他们连接的话，可以连接到两个地方都可以，嗯，做连接。嗯，对，那我想这样子，就一开始就先这样子。了解 ，OK， 嗯，这也是很好的方法啦。真的吗？嗯，这是很好的方法。为什么你都没有用？谁说没有用？我说为什么没有看到人有人在用？因为这需要花很多的时间跟力气去操作啦。没有啦，基本上。不是说没有人在用，而是有人在偷偷用，你根本不会发察觉啊，你懂吗？就是有人在用这个方式在行销的时候，除非你常常有在关注那个网站，或有在关注那些相关的人，不然你也不会察觉啊。也是啦，而且如果说你每个国家找一个，其实这个也不是，人家也不会知道。对啊，被很分散出去的话，你根本就。不要说每个国家，你光是在台湾，你就算找100个，可能还是很小规模，你还是很多人不会知道啊。哦，对啊，也是，对啊，所以这种方法很多人在用，只是说你不会知道他用了多少，然后用在哪里。嗯，对啦，我知道这种方法其实就是广那个联盟营销的方式嘛。嗯。对啊，那我当然也会跟联盟营销也会找合作的啊。是啊。嗯，没错。对啊，然后一方面用就是一开始的话，如果说想要试试看这个方式的效果，对，那就是两都会同时并行啊，嗯，对啊，嗯，好，对啊 ，OK， 对啊，要不然我实在不太清楚说，像把一个这样的网站要。推销到全世界大概要多少的成本？其实我不太知道说业界的价格啦，因为我也没有。嗯。可是我觉得台湾的网络公司有一个很吊诡的地方，就是你架站着 IT 网管，直到网页设计，然后网页设计，然后也不知道网络那个网络行销这样子。嗯。所以。其实让我有一点疑惑啦。嗯，对啊，是啊，没错啊。可是在国外他们是一站式呢，是一个人一站式呢。嗯，对，就是因为这样才有连贯性嘛。对。就算是今天有人要来跟我加盟，我也会希望说他是找我的工程师。嗯。做这样的网站出来，因为那个才会有让人家有联想啊。嗯，没错。对，才会这样子，就是会每一个环节都会互相的影响，这样子才能够创造利，就是说你要有利润才能创造利润啊。如果说你是一个企业的心态，想要扩展的心态来讲的话，对啊，就不是说什么可能。冲着 A B 网站，然后 A 推给 B B 推给 C 啊。是啊，是啊，台湾大部分公司都是分工的很细啦，甚至越大的公司分的越细，越麻烦。
我觉得你要外包可以，但是就是把一整个网站外包，而不是说把一篇一个页面外包，然后一个页面怎样。那其实有时候在整合起来的时候会有不协调的感觉吧。是啊，对啊，这是我自己个人的想法，那不知道说大家是不是也这样觉得。没错啊，你说的这个也是一个台湾的一个生态环境的一个状况啦。而且其实啊，其实你这样子片段收费，有时候会让消费者觉得说，那后面那一关就是像观光过这样子。对，没错。不过，对啊。这是我这半年来的想法。对，那你之前是做什么哪一个行业有相关吗？其实我年轻的时候是做服务业啦。然后后来就回学校念书。然后有接触到行销这个课程。那我很喜欢行销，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就是最好的行销就是用最省的方式，然后把自己的理念跟产品拓展出去，让别人知道，让有共鸣的人回应。那我觉得是最好的行销方式啊。对。然后我比较注重的其实是个人的品牌。Okay. 对，就是因为我觉得以后的世界是以后的商业模式就是很大跟很小，没错。那中间的中介商还是媒合商会越来越看趋向哪一边嘛，对不对？所以其实个人品牌，因为我没有企业做后盾，我也没有说雄厚的资金这样，然后就可以马上砸多少钱。了解。所以我当然就是以打造个人品牌的为诉求嘛。那这样子的话，其实说句难听话，这样子也比较好得到帮助啊，对不对？是啊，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利基点啊，因为个人品牌是比较好塑造的啦。你跟产品品牌、公司品牌比起来的话，而且我还可以帮助别人塑造他的品牌。是啊，对，我会希望以这样子的。这样子的模式吧。所以其实我公司也不想要开在台湾。对，因为我也想过这种教育公司的危险性啊。还有就是，如果我没赚钱都没事，那我今天如果红了，很赚钱的时候，一定会有人觊觎嘛，因为就是不管在上面有什么色情行为啊，还是怎样的。那个不是我可以，那个也不是什么网站的什么程式可以完全把它阻止的、啊。没错，对啊，所以我公司不会想要设在台湾，也是 OK， 算是一个可以闪，就是找一个空客公司帮我挡的原因。了解。OK。所以其实我，你这样听起来应该知道我其实有一个大概的轮廓，就是说。对，有啊，听得出来你大概的一些就是未来事业的一些蓝图的轮廓了。哎呀，那我那这还有一个就是是我工程师跟我讲的，他说因为我本来想要去找募资平台。那我工程师是跟我说，与其去加入人家的募资平台，不如自己来做。对，那所以我可能会，当然就是有这种就会牵涉到一些社会道德啊、企业道德一些议题啊。对，所以我会朝比较公益的方向去做，那这个就不是赚钱的啦。无关乎赚钱，就只是一个提供一个让大家可以发泄抒发，或者是说寻找咨询管道的一个了解。OK。对。那如果实体的话，我会做情趣家具。对，了解。而且，所以就大概就是这几个方向。OK。对吧？做的还蛮多的，还蛮广的。不过都跟性有关系。
哦 ，OK。对，因为这是我一直在研究的课题。OK， 了解。对啊。到时候你可以再把你的一些网站啊，或者是 ready 的一些东西，你可以发给我看啊，我搞不好可以给你一些建议。嘿。好啊，好啊，就是其实我当然就是应该要多向你们学习的，只是说有时候我其实平常也蛮自闭，我是一个很宅女。不会啦，可以不要这个，可以不要。可以互相交流，对啊，而且基本上网络上的事其实我们都可以又透过电脑透过网络，无论是 Skype 啊 Line 啊或者是一些云端的平台都可以处理啦，其实也不一定需要见面之类的。对啊，对啊，我就是比较喜欢这个特性，所以我你说要像是那个朋友说什么要花几千万去行销，那我会觉得这个就不是社会的是那种网络在进步的一种，就刚好是相反的。这样子好像不能说是啊，让网络进步是要让某一些人赚到大钱的话，那其实就没有失去那个意义。没错。那我会希望说越多人得到幸福，那会。对，了解了。这是富爸爸的那个观念。OK， 对啊，OK。然后，对啊，就大概就是这样子。了解。太多。不过、啊、你今天讲的很多还蛮不错的一些想法，跟你现在做的一些事还不错。因为我自己以前也不是很好啊。对啊，就希望自己知道的事情，尤其是女孩子性自主这部分，我也希望一些人重视。就是在交友网站上面，其实女孩子是很怎么讲，就是很弱势，受到比较弱势，接受到无理的讯息。那我觉得那个是很不公平的。了解。对。OK。那我在，虽然我是做这个，但是我还是希望能够跟大家让大家知道一些，而且这个，而且像欧美他们会认为亚洲地区的两性关系是很奇怪的。怎么说？对，就很不平等。哦。他们会觉得说，为什么亚洲的女孩子会甘愿接受这样的状态？他们会很难过。因为其实现在欧美他们的女权主义以及女人是地位是比男人高的。当然他们也对这一点也很欲足，但他们会很疑惑，为什么亚洲的女孩子会愿意这么委屈吧，应该这样讲。了解。不过其实好像我听讲起来，就是日本啊、韩国啊，其实他们的也很严重，甚至更严重，比起台湾来说。OK， 对啊，没错。他们就更父系社会都更明显了。是啊，就不过这法律的关系啦，如果你法律制定者是这样的思维，那其实要改变就很困难。没错。那对啊，你还是 po 给我，然后我看看，然后如果其实应该是应该我不会花那么长的时间去，因为你说六个月嘛。对。那说真的，我没有办法盯到六个月。我应该是要，我现在要做应该是让它马上曝光。OK。对啊，是这样。对，我等一下没关系，我等一下会贴给你看一下。像我还有其他的一些服务或者是一些课程，有些其实我的有一些服务就是专门，因为我很多的时间其实是花在帮一些企业去设计他们的规划，他们的企业的行销跟事业来。对，可以啊，欢迎啊。他们是 B2B 的。B2B 的公司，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可以啊，你可以再给我一些资料，我可以参考看看，我们看有没有。因为他们也是对行销这一方面就是比较弱，他们都是工科的，那有一些甚至是说是比较专业的东西。那而且是专业到说就是可能需要专人去教导这样。了解，可以啊，我们到时候看
就是你有你那边有一些认识的资源，或者是我这边的，我们也可以来做一些合作啊。嗯。哦，因为我昨天跟他们吃饭嘛，他们有提到说对于行销这一块不知道，就是很难下手。嗯嗯。对，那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自己请这一方面的人来帮他们规划。嗯。那但是如果说你们去讨论看看，也许就是会有一个结果这样子，因为他们是说就两个人就两间公司嘛，就是跟老板。嗯，了解了解，好啊，没问题啊。嗯，那就这样，因为我没有办法，但是你如果可以帮助到我朋友的话，那我觉得好啊，没问题，谢谢。嗯 ，OK。那我先跟他们联络，然后如果可以的话，我就是再把他们的联络方式给你。嗯，好，没问题。OK， 那就这样子，拜拜。好，我等一下借网址给你，谢谢哦。OK， 好，晚安，拜拜。好，嘿，拜拜。